今年其实在整个兰花产业呢，其实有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现象。其实，在产业面的部分，有更多的二代也相继接入了这一个行业。其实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历程，也是产业延续。持续有保持竞争力非常重要的一个阶段，当然又可以传承到上一代一些包括兰花经营的一些核心上的一些生长上的一个技术，甚至品种研发上的技术。然后当二代进来之后，更多的有关市场的一个消费或者经营，甚至有一些自动化的设备上的提升，其实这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过程跟整个延续。因为我们在代工栽培，就是在专业栽培这块，我们已经钻研很久了。每一个客人他有不同的产程，那你要怎么把每一批都把它标示出来？这已经不能像爸爸那一个阶段，就是像小吃店一样，一个老板他可以帮你算钱再记菜单，还要再兼煮饭。所以我们这边都已经往电脑化了，所以我们这边就是你拿手机扫我们的条码，我们就会知道这一批它是谁的，什么时候来的啊，它什么时候换盆，有点像生产履历。对，那我们这边就是电脑化管理，那我们可以往农企业的方向前进。在园区的好处是5大管路都已经开发好，那它土地格局是方正的。那方正的好处，第一个就是我们在自动化会非常的需要，第二个就是好的交通，因为我们都是做外销嘛，那所以我们货柜车那么大一台，假如我们现在外面的路是15米路，但是我们一般的农地你要找到一个15米路的，实在是很困难。政府他们规划这块土地，对我们来讲是差很多的。第一，我们土地就差很多了；第二，就是造成这一个群集的效应。我们大家都在隔壁，我们交流很快，运输的成本，那些都差很多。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因为我们的兰花产业都知道，全世界的兰花1/3在台湾，台湾的兰花1/2在台南，所以呢，台南的对于兰花之于台南，可以说是最重要的农业产业之一。那我们在去年的这个兰花的这个外销已经突破了，已经达到了这个疫情前的水准了，甚至已经突破了。所以我们今年希望会能够更好，也欢迎大家能够来到台湾国际兰展，一起来欣赏兰花。看兰花的艺术，看兰花的生计，以及看兰花的未来，都欢迎各位。另外是我们嘅欢收看3月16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新加民进党主席的副总统赖清德10号完成总统党内初选登记，但市议会民进党团上午嘛召开记者会，表达团结协挺赖清德选总统，希望台南乡亲成为伊上届坚强的后盾。台南市议会民进党团今日上午召开台南的市长、台湾的总统记者会，党内不同派系成员拢出席，展现团结的气势，全力支持赖清德参选总统，同时强调台南大赢，台湾就赢。赖总统赖副总统从台南市出发，他的历练一直都在台南市从国代到立委。到台南市的市长，那后来去当了行政院长，现任的副总统，那这一切都是以台南市民、台南市的市民做伊的后盾。赖副总统申请登记领表，那我想定于一尊是必然的了哈。那我想市长赖前市长在我们2014的时候，选举他的高票率就得到了接近73%。那台南市民对他有很大的期待跟期望那也希望说未来能够带领我们整个台湾这个国家到另一个不同的领域，那可以带领我们台湾人民来守护我们台湾，维持台海两岸的和平咱拢看到伊真用心伫咧建设咱的台南，现在重大的建设包含着咱会当看到南美馆，嘛是阁有咱的这个大台南会展中心还有如期
未来也正在执行当中的，包含公益告一类行政院去担任这个院长的职务，我们都看到赖清德非常疼惜台南。台南市是热情地的本命区，也毋过也会面临着各种挑战。台南市民进党团将会是第一道防线，未来若是有任何的攻击，党团将会马上做出正确回应。台南的市长，台湾的总统，挺台湾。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为实现欠电、调节甲供应电力的三大目标，嘛为能源转型甲智慧城市提供上佳有力的后盾。中立科技甲西门子威力工业合作，16号正式将储能柜上市发表。会中3官学研代表拢拥有高场，场面相当盛大。响应政府的净零碳排，伫个绿能哪来发展的状况？如何稳定供电？都能的设备嘛哪来哪被重视？专门制作磷酸锂铁电芯的长力科技，特别结合西门子甲威力工业，推出长力储能柜系统。16号上午特别举行发表会。请启动，按下我们的魔球 ，ESG 储能有序智慧配电，长力储能柜，预祝我们的业绩长虹大发利市。长力储能柜系统除了配有长力科技专业生产的磷锂酸铁电芯以外，另外结合西门子的储能功率调节系统，甲威力工业的能源管理系统。确实达到小丰田谷的电力调节，确保用电无过滤。我今天装了个储能柜之后，我这个需量就能够做管控。那这个空间的部分，我就可以透过易电这个平台，然后去支援台电的用电。好，我想今天主要展示就是区块。为什么要展示这个区块？就是一旦你企业做了降载，就是目前符合 ESG。啊，现在 ESG 大家说到底要怎么做啊？可能是种树啦、铺太阳能等等。那我们觉得你只要装一个储能柜，你可以确保本身自己的用电没有问题，好，而且可以去做企业的 ESG。我想 ESG 是一个世界的趋势，也是个潮流。那我们希望透过一个很简单的模式，不但说你的用电可以确保无虞，而且去做 ESG， 可以做企业的降载，可以消峰填谷，甚至可以支援台电的电力。我想这是我们今天这个记者会要跟各位表达最大的目的。目前长力科技推出的家用、商用甚至工业用的储能柜拢有，亲像这台27的货柜，就是复合式将电池甲电力控制器来结合，电力有1 MW， 上大会用到1.8 MW。我们长力目前设置的标准的20尺货柜有分2种，那一种是复合式的，所谓的复合式呢，就是电池加上电力控制器 PCS， 然后浓缩在一个货柜里面。那目前的配比呢，我们可以做到1 MW 时配一台1.2 MW 的 PCS， 然后可以放在一个20尺柜。那如果单纯电池柜的话，我们目前20尺货柜可以装到最大的容量是1.8 MW 时。那目前我们有这2种标准的模式。长力科技伫个电池模组一档的产值大约是100 MW。预计今年第3季完成半自动化的生产线，产能会用提高2.5倍，达到250 MW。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迎接台南400档，你敢知影台南国历史时代当时的建筑甲居民的生活方式？目前伫台南文创园区都有一场将单纯建筑模型加上5G 甲 MR 的实景展览，在参像我的艺术品同款，相当特别。包括热兰遮堡、公亲所、嘉官亭等6个模型，主要是依照原本建筑比例所呈现精美的艺术创作品。南台科技大学多媒体学系执行文化部的创作人才培训计划，更进一步混合5G、MR 技术，经过历史的考证，将各时代街道、人事物等等呈现出来。展览当中，透过平板电脑看到的参像我的艺术品同款，彰显台南历史场景。我们把5G 的技术，5G 这样的一个技术跟所谓的 MR 混合实境结合，所以
我们除了去重建像这个日治时期合同厅这样的建筑物之外，然后让参观民众透过平板，然后可以透过平板的画面去呈现当时在这个整个合同厅当时的居民的庶民的生活的状况。迎接2024年将是台南400周年，也是台湾历史文化的重要里程碑。透过科技艺术的展览，参照细密的感款来描写台湾的故事。刚好府城要400年，然后我们也想说，透过这样一个活动，可以让更多的民众来了解这个属于我们台湾的故事。该展览将于3月20一直到6月2號，在台南文创园区，欢迎各界来体验专属于台南府城特别的历史背景。今日新闻军集采访报道。介食意大利料理的民众千万唔通错过，因为台南有5000家饭店将于3月15到31號期間推出上原汁原味的意大利菜色，其中新鲜现做意大利面的真值得推荐。接到点菜后，才开始带面团、切面条，为了就是要让消费者品尝到上正宗的意大利面。不止这坚持，就连橄榄油甲酱汁，全部拢是意大利空运来台。会如此的高工，也是因为意大利的主厨欧玛要求。The main difference between eat Italian food here and eat in Italy is the quality of the product. Because over there we have like the tomato is very different. All the product from Italy is different from here. Also like here is from Italy, but it's not 100% from Italy. So the quality is quite different. That's why like also extra virgin olive oil, because we cook olive with extra virgin olive oil. Eggplant, everything is quite different. The noodle, I make a traditional noodle that my grandma make. It's the flour, 00 flour, typical for the bread, and then I put some semolina flour. Semolina is the flour is big, it's not very fine, and then the yolk egg. This is a traditional by hand. I like to make it by hand and not with a machine, because the texture is different. If you make it with a machine, it becomes too smooth. But if you make it by hand, the texture you can feel one piece is hard and one piece is soft, so the texture is different. 饭店业者为即马开始一直到月底，展开为期2周意式味蕾飨宴。消费者现在来到远东咖啡自助餐厅，除了会当吃到各式美味的餐点以外，更当品尝到上正宗的意大利料理。从3月15号一直到3月31号，快闪。意大利美食节意式味旅的这一个美食节活动，由我们的意大利籍的行政主厨欧玛带来原汁原味的家乡菜哦。那其中大家绝对不能够错过，就是新鲜现做的意大利面区，吃起来的口感，因为是全程手工现做，从面粉擀面手到的力劲整个吃起来的那个风味，绝对有别于一般我们坊间所吃到的意大利面食。那这个部分，消费者在这段期间千万不要错过。除此之外呢，我们欧玛主厨也带来意大利非常经典的料理，例如说必吃的正宗的意大利披萨、意大利饺，然后意大利地中海的料理，还有非常多样化的轻食，还有甜点，以及非常有特色的饮品。欢迎大家在这段期间为期只有15天的意大利美食节的活动，千万不要错过，到远东咖啡厅来作为品尝。意节主厨欧玛有20多年的餐饮经验，过去曾经在世界各国知名饭店以及米其林餐厅服务，有着丰富的历练。这次在饭店10楼的意式味旅飨宴，介意食意大利面的朋友千万唔通错过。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台南当讲一档四季拢当赏花，特别3月对台湾国际蓝电的盛事开始，各地嘛拢有美丽花景遍地开花。对此，市府观光旅局嘛设计赏花地图，邀请游客来台南享受一撮美丽约会。
对台湾国际蓝电开始，中央首次甲市府合作，透过行销各种蓝花，除了市区买起带动地方欢迎，已经是一年一度台南的盛事。为延续蓝电的热潮，其实伫台南嘛会当讲一档四季拢当赏花。特别现在春暖花开的3月天，其中卖日第10档的客家树葵花季，各种色地的壮观花海，加上配合周边的表演甲市集，每一档吸引赏花游客拢超过10万人次。另外有一丛伫安平意在金城附近的九重阁，盛开的花蕊搭配顺北墙面，形成强烈对比。除了吸引侪民众来遮打卡翕相，连结婚新人拢来遮取景，成为私房景点。观光旅局长嘛邀请游客来台南享受一撮美丽约会。春暖花开哈，百花齐放。那在台南除了3月初的这个国际蓝展之外哈，我想在很多的有特色的地区有这个木棉花道，也有这个黄花风铃木、红花风铃木。还有很多的这个九重阁，这个百花齐放哈，那非常的这个赏心悦目哈。那也欢迎大家来台南，记得春天来台南赏花、吃美食、逛古迹。除了局长所邀请的赏花游艇，台港山海圳的绿岛，毛台湾可能的行道树，社区大学台港分校嘛展开育种的工作，希望未来这规排行道树将成为台南上水的风景之一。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台南市长委托日前率团前往东京参加国际食品展以后，接到真侪订单回国，除了往来青果超过100吨，加工的水产食品总金额才超过1亿2千万，几乎预估未来3-5档的订单数量将达到10亿。市长王伟特表示，这届参展是就任市长以来第一届出国，伫日本东京食品展，因为参展的人数多，敢若是台湾就有9个县市长来参加。为了让全世界看到台南农产品的竞争力，市长还佫亲自伫现场来介绍行销。这边就是我们台南展，其实很多东西进来台南、进来日本都是要经过冷冻的，因为鲜果它保存期限有限。草莓冰起来，然后这样吃，消费者应该色泽也很漂亮，然后色泽很鲜艳，然后就是原果。不管是冠南或联心或这个冠军其实都有看到，其实我们水果的各种各样的加工品包括果干，包括鲜果，包括冷冻的，还有包括这个其他的这个部分。多样化的这个行销，今天也非常感谢我们各个农会总干事。其实，我们在国外的时候，都面临的，我们也去观摩别人家，那也去知道别人的长处，也知道别人的短处。这个对我们的改善，我们自己的增加我们自己的竞争力都非常有帮助。为期4天的东京食品展，台南隔了3档才个前往参展。这届市府结合农协会加15间的业者。除了接到车顺的订单，往来鲜果超过100吨，另外现场加工食品加水产的订单金额嘛超过1亿2千万。业者预估，伫未来3档至5档订单的金额预估会超过10亿，整体成果相当丰富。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基美下中心推动偏乡儿童心脏病关怀专案，日前到台南2间适合义诊，伫159名学生当中，发现有6个筛检出现异常。医生认为这款的比例并无算低，所以呼吁家长一定要注意儿童心脏病筛检的重要性。基美下中心伫去年底分别前往北门区、嘉义区2所偏乡小学进行义诊。结果发现，伫159名受检学童当中，有6人心脏病筛检异常。但尽管医师表示，根据国民健康署2016年到2019年国民营养健康调查显示，7岁到15岁学童曾经被医师诊断有心脏病比例为1.2%，但伫心脏病筛检第2档健康检查项目并无普及。
虽然这次到偏乡筛检样本并无多，但嘛有找出6人有异常。心脏筛检是非常重要的啦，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其实儿童往往有一些心脏疾病，那自己不知道有这些问题。那因为小朋友也不一定敢表达，或者是不懂得怎么表达。那有的时候就是在运动过程中，他就会觉得不舒服，稍微动一下就会喘。那其实是有一个心脏问题，他不知道，所以我们借由这次的机会我们就去做一个心脏的筛检。那也发现呢，确实有一些小朋友有一些心脏的问题。那后来我们也提出一个口号，叫做1胖2喘3筛检这个口号，意思就是说，假如你是体重偏重，比较胖，那运动也容易喘，那我们就建议来做这个心脏筛检把这个病童的这个心脏问题可以把它揪出来，然后加以处理治疗。但医师进一步指出，台南市儿科医师总数无到300人，平均每一位医师服务的儿童人数高达973人，加上台南市幅员辽阔，偏乡学童会当分配到医疗资源相对较少。所幸基美医政团队得到医在厂商响应，提供携带型的心脏超音波以及12道层心电图等仪器，方便前进偏乡进行筛检。但尽管强调，儿童心脏病初期症状并无明显，一旦错过黄金治疗期，可能会造成心脏病变。唔通轻忽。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为提升学生的英语能力，左营高中特别聘请外师来教英文，用唱歌较轻松活泼的教学，让学生更加开嘴讲英文。不止大家拢收获满满，家长嘛省了不少补习费。圣诞节快到了，外师特别选了这一首经典的圣诞歌曲来教学生英语，透过分析每一段英语的歌词，带入单字、时态和语法等。另外，外师有会用其他的主题来教英语，学生都觉得很有兴趣，也学得很轻松。比较开放的主题，就不会局限于说有某一个课本，然后你一定要去熟读课文啊之类的。对，就是用英文学各国的世界地图，然后知道当地有什么原生种植物或者是动物。Last Christmas 刚好就是比较适合，就里面的单字跟句构都是比较适合现在孩子的 level 的。然后刚好也因为应景，然后再加上这首歌对孩子来讲是充满乐趣的，那孩子对这首歌也算熟悉这样子。这一班的学生是左营国中的语文资优班，学生都有一定的英语程度，对于学习英语的重要性也有体认。家长也非常鼓励孩子考进资优班，对于能够在学校里就能够上到外师教的英语课，省了不少在外面学英语的补习费。考上了之后真的觉得很棒，像我刚刚在我后面这边听他们的一个教学方式，这么生动活泼的一个方式，就是好像我们在学一首歌，然后学一个英文，这个方式是很棒的，省了很多补习费。就是未来以后可能就是英文会对未来找工作之类有帮助，然后也可以就是拓展什么国际观。台湾都是用中师在教英文，很少有外师。如果真的是有外师，而且要付很多钱，而且因为其实外师他们有英式跟美式的教法，跟我们中式的不太一样。左营国中虽然有编制内的英语老师，但校长对于外师的英语教法和能力也表示认同，特别是外师在外形和口音上就和一般的英语老师不同，也能够让学生更有勇气的开口跟外国人用英语对话。我们的外籍老师 Daniel 他的教学非常的活泼，让学生能够在说唱之中沉浸式的学到我们英语所有的单字文法，但是它比较不会像一般传统的教学方式，让我们觉得整个课程结构太过于严谨，学生太过于严肃，那学习效果反而不好。高雄市教育局正努力朝向校校有双语的目标迈进，借由外师教英语，用另外一种教法带动学生学习英语的兴趣，更能够体会用英语和国际接轨的重要性。记者郑光佩、赖昌邦高雄报道。感谢收看3月16日中嘉台南电影新闻，我是郭文杰，咱再会。